在四川这片广袤的土地上，分布着许多古村落，它们依旧保持着近百年前的古朴风貌。那斑驳的墙壁、古老的建筑、蜿蜒的小巷，处处都弥漫着岁月的气息，宛如一部部无声的史书，非常适合人们去寻古探幽，探寻那些被时光掩埋的故事。细雨绵绵，老式木架子房，这个看起来摇摇欲坠。三元场就是其中的一座，在绵绵细雨中，我步入了这座美丽的小村落。三元场位于大邑县的出江镇。清朝初年，徐姓、李姓、任姓3户人家迁到此处，之后慢慢形成了村落，因此这里叫做三元场。公园上有一个鸳鸯的红双喜。三元场附近地势开阔，土地肥沃，而又紧靠斜江河，村落又建在高处，不受洪水的侵害，因此这里开始慢慢繁荣。民国时期，这里一直是乡公所的所在地。这是三元场的老街，大概有300米长。两旁都是清末民初的建筑，整体风貌保存非常完好。你好，哎，跟这个村长大的是吧？您就这个村的人是吗？哦，哦，跟这生活了一辈子了啊！哦，他们又搬到新村去了是吧？那边有个新村，三元新村，那村委会不在那儿吗？对吧？这个雨天，这个街道也挺好看的啊，潮潮的、湿湿的。哦，那个金丝楠木。咱们这个老街有多长啊？老街啊，有多少米啊？哦，以往老人去上这个小区。哦，我也上老人小区，这最高这样子盖进小区啊，才里头呢。哦，两家摆着打对台唱戏唱胡。啊，唱戏啊！这干人家才是红，你看，你说好热闹。那这样子就盖上用双户搓浆机的杆子，他干这样的，他一个东西拉出来，对不对？他没这一东西抽里头办双户的哦，心理学上去嘛。哦。雨越下越大，老街两边宽阔的屋檐，那屋檐仿若一双温情的大手，为人们遮起一片可以遮风避雨的天地。遥想当年在这里赶场的时候，那定然是一副人头攒动、摩肩接踵的热闹景象。而这些屋檐便为熙熙攘攘的人们遮挡住了风雨的侵袭，让买卖的吆喝声、人们的谈笑声在这方天地中不受干扰的交织回荡。仔细观看，屋檐下还有精美的狮子木雕。如此的画面，在这里已经延续了几百年。哗哗的大雨尽情地清洗着光滑的石板路，那被雨水打湿的青石板泛着微微的水光，如同一条流淌着岁月痕迹的河流，
老街两侧的建筑在大雨的冲刷下，依旧静静地耸立着。他们就像一位饱经风霜的智者，在风雨的洗礼中坦然自若，坚守着老街的历史与故事。弯曲的小巷很有韵味。远处那高大的楼房是一所小学，最早的时候那里曾是一所寺庙。这是三元村最值得一说的古树，它是一棵真楠树，它静静地在斜江河的边上已经生长了上千年。大雨中的斜江河水流湍急，村民在河上修建了一座小桥，通向对面的三圣宫。三圣宫从这里望去，真楠树越发显得高大雄壮。从长长的台阶上去才是三元村。住在高坡上，让人们免去了洪水的侵袭。雨中的古村充满了诗意，那细密的雨丝如同大自然洒下的银线，轻轻地笼罩着整个村落。错落有致的古旧房屋在雨幕中若隐若现，雨滴落在屋檐上，滴答滴答的声音像一首舒缓的乐章，和着偶尔传来的鸟鸣声，奏响了一曲独属于古村宁静而又空灵的交响乐。两旁有几条窄窄的巷子，只能容一个人通过。两边古旧的老屋损毁严重，小路两边葱郁的树丛中，若隐若现地掩映着古朴的青砖黑瓦，远远望去，一幅充满着田园韵味的景色在眼前铺展开来。村子的花草也在雨中尽情地舒展着枝叶，那翠绿的颜色在雨水的冲刷下越发鲜艳欲滴。一户人家的屋檐下挂满了鸟笼，在这淅淅沥沥的雨中，这些平时叽叽喳喳的鸟儿并没有鸣叫，鸟笼静静地悬挂着，像是被定格在时光中的艺术品。那些沉默的鸟儿仿佛也沉浸在老街的静谧氛围之中。三元场的规模相较于往昔已经发展得很大了，生活着1300多位居民。如今大部分居民都陆陆续续地迁到了几公里之外的崭新社区。然而相比之下，我却更钟情于这充满古朴韵味的老村落。那老村落一砖一瓦都承载着历史的厚重，那被时光磨砂的老街，那历经风雨的建筑，仿佛都在低声诉说着过去的故事。它们带着岁月的痕迹，深深吸引着我，让我们的心灵能在这快节奏的现代社会中找到一方宁静的归处。